神们拿照片说，哎，这礼拜家没结婚，要修相亲的不？不要相信照片，对不对？因为就可以修过的。好来，你看这一张我刚刚修过了，所以它皮肤就会变得很不一样，了解吗？可是这一个，因为它修完之后，它有点颜色的不均匀，有没有发现？它肤色其实是有点不太均匀的，所以我们旁边这边有一个叫做皮肤色调。皮肤色调，何谓皮肤色调？一开始进来之后呢，好，我们可以用滴管到这边去滴你的肤色是什么，所以这是我的肤色区，你看到没？它就帮你抓出来了，很厉害哦。它帮你抓出你的颜色的区块是你的肤色，然后再来呢，旁边这里的话呢，笔刷设定这里，你还可以涂抹，就是我看一下哈，好，你可以去涂抹说哪个地方是你的那个你的脸的部分。这是我的脸的部分，可以去涂抹它。就是如果它没有帮你对的很漂亮的时候，这个是不要的，所以就可以把它删掉之类的哈。点不太到，你看拿掉的，看到没？就是你这边速度比较慢，所以这一个是不要的，要把它刷掉。这不是我的皮肤区，不是皮肤区都把它弄掉。看懂老师的意思吗？不然它会连同它一起下颜色了。然后呢，你刷完要放开，等它一下下。我觉得这台电脑有点慢，讲示机有点慢。OK， 然后这一个它就把它涂回来，涂回来。这是我的皮肤区，听懂老师的逻辑哈？好，那你把它涂回来之后哦，首先呢，我们看一下，要涂掉，对，要不然等下就很好笑了。等一下哦，来把它避开，因为它涂颜色啊，肤色啊，只要肤色就好了啊。眉毛嘞，等下会不见？会哦。鼻孔，哎，鼻孔，好，我们要先涂大方向好了，先涂大方向。好，来往下看，哎，各位喜欢什么粉底？可以自己选，它有好多粉底色，你可以点选，它有很多粉底色，就是比较偏紫色调是比较偏暖的啦，就是你可以去调整，还有很多的颜色可以去套用它，然后这边还可以设定强度，好，这是设定强度，让它的值可以直接套用上去，好，然后再来强度这里可以玩暖色啊、色调等等之类，所以这个是改变肤色，然后有动哦，你看没？比较慢啊，你在电脑这里会慢的，变黑人会怎样？很脏有没有？好像是那个晒完回来之后没有涂防晒的感觉，但是它不会很重哦。你不要跟我说老师他没有到整个黑人，不是那一种黑哦，各位可以吗？对，就是它的肤色可以去让它修的比较均匀一点点，颜色的安排哈。像这个女生用紫色调还蛮好看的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可以去调一下下。好，完成后呢，那这张图片你可以把它单独再存出去，所以呢，你可以去就肤色的部分去做微调，所以它有个美肤跟修容的区块，有两个工具跟肤色比较有相关的，这个可以玩一下。好 ，OK 好，那瑕疵的部分的话，还有像牙齿，像这个眼白、牙齿类都可以玩。这张太小了，我看一下，像这个牙齿有没有？眼白跟牙齿，我们用牙齿好了，脸部工具，然后这是牙齿美白这一颗。好，那一样我们可以放大一点点。OK， 好，你点牙刷很好玩，它是牙刷，有没有看到？这边是牙刷，过来就不是了。好，来刷。好，然后纸好像没有很重，对不对？强度的问题。好，然后下面也是，你不要刷到那个嘴唇上哦，你嘴唇有一圈白的，有没有？其实它可以当成是嘴唇的那个，那叫什么光泽啊？OK 吗？嘿，有点像那个光泽的感觉哦。可是它刚好要涂唇蜜才行啊，它的那个光泽度就会上去，看到没？颜色就会刷的比较不一样。嘿，所以这是牙齿的，那眼白的部分也可以这样调，所以它的功能蛮切的很细啊，就是对于肤色的部分啊，对于眼睛啊，那个牙齿。那肤色对也都全部都可以调整。好，来我们要看一个比较特别的塑身工具。塑身工具，没有在想我要用人像来讲，还是要脸就好了？用人像会不会太那个啊？还好，好来人物美化，阿修是有技巧的哦，本来是长这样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对吧？OK， 好，我先教同学这个要怎么修哦。人物修没有那么快啦，就是要慢慢来。来，首先我们先看上半部就好。对，那例如说我们要把他的脸的部分修一下，好，修脸的部分有一个，好，那修这种图的时候有一个功能要特别注意是，这个在 Photoshop 里面它的工具叫异化，异就是土壤那个土壤异化那个异化一样，就是那个异化工具哈。异化工具的话，你在 PS 上面很常用，你在网络上 Google 很多教学影片都在讲异化，异化就是可以把物件放大缩小，好，这叫异化工具。好，可是如果放大缩小，我们讲哦，你到上面的这一个编辑，好。
编辑进来之后啊，我们点旁边的塑身工具，就是它分3种工具哦。来，首先第一个是以手动去调整，所以它这个是缩拢，这是膨胀。第一个手收自己调，那手收自己调的话呢，会牵涉到大小跟强度的问题，也就是你要很会抓角度。所以我在调的时候，如果我要把它的脸颊缩上去 ，OK， 我们就到这里这样缩，有看，它就上去了，有看到？这个没有故意的啦，这个网红很常用，你发现吗？网络上不是有很多人在讲说，网红不是自己拍照片自拍用 APP 修，结果后面墙壁是歪的，或是可能拍那个在餐桌上汤匙是歪的之类的。他们在修的时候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，就像我现在所讲的，如果老是这样动，第一个你的耳环可能会有问题，会变形。你的五官会变形，因为它这样动，好，逻辑上是这样。以刚才那个大圈圈来讲，十字架是中心点，你大圈圈所涵盖的范围都会是在编修区，所以你在拖动的时候，你这一区拖上去，你这边一定会动到，所以它的两颊一定会动到，知道我的意思吧？好，所以呢，功能的部分才会有我复原哈。好，功能的部分的话，才会除了可以让你去这样拉之外，我把它先拉回来 OK， 来看上面这里有分3种。第一种是手动自己调 ，OK。第二种是用节点的方式，它是透过节点的概念，先缩小一点。好，所谓节点的概念是它帮你加了这个节点，我看到几栏几列网状工具几栏几列，然后透过栏列的方式，当你在调这个节点的时候，相关的4个位置都会一起调整。逻辑上听得懂哈？它会一起调整，可是这个对人像来讲其实还蛮危险的，很容易跑掉，知道我的意思吗？我先把功能介绍完哈。这个是你自己下节点，我自己下节点，我自己下节点，看懂哈？那我自己下节点的时候，我们一样在调的时候是网格的概念，等于是那个上面那个叫肩膀是它会定住不动，可是你要对那个位置有概念，而且要对骨骼有点那个，对啊，画素描什么都要先学会人体骨骼啊。逻辑上是一样的。好，所以这几个功能先懂一下下。好，那如果你都觉得这样，可是还是都不好调啊，来，老师复原哦，我们把它复原一下。好，其实在第一个，我最常用是第一个啦。第一个在调整的时候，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叫保护，就是它保护。你看很多设计师他也用保护，保护是什么？我刷的时候这个物件不要动，这个位置不要动。好，例如说来我们加保护工具，以这个例子来讲，它的五官其实很漂亮，所以我们五官都要定住不能动，你要把它五官刷起来。知道老师的意思吗？对，五官刷，然后如果这个圆形耳环是重要的，你要把圆形耳环刷起来。圆形耳环，这是指的耳环嘛？对，这边把它刷起来，看懂老师的意思吗？好，你把它固定之后，就做脸颊跟额头，这是可以动的，头发可以动，这个可以动，知道吗？所以这时候脸回变形工具，大小微调，那大小一般是要涵盖范围大一点，尤其是这个位置要涵盖大一点，才会顺，不要说好像是明明它是一条长长的那种手。你这样弯进去，这个地方没有，这个地方没有，它就会造成是一个凹槽的感觉。对，所以那个大小的位置要注意哈。好，那强度也是不要太贪心，我们可以一点点慢慢的微调，知道吗？来，过来这咯，按拖，看到没？上去一点，拖上去一点，它会瘦，但是五官是不会动的，知道我这个意思吗？好，来，我把保护区拿掉哦。你看它的下巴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原本这样。变这样，我是有点 over 啦，知道吗？我要让你们明显感受到它的差别。可是你看它的五官是没动的，一般自己这样修五官是会跑掉的。这样听通老师意思吗 ？OK， 好，再来，不好意思我们继续。我一直在考虑要不要修身体，这样很不好看，没有啦。好，大家不可以，等下不可以不尊重哦，哈，就是我修脚好了，好来，对，脚的部分怎么修？你们觉得要定吗？要固定住吗？你觉得嘞？哪里固定住？脚趾头啊，鞋子固定，因为鞋子会变形，是这样吗？好，来我们试看看。所以你就是可以这样固定，可是你鞋子固定住这个旁边的肉可以让它变缩吧，对吗？然后有就碎肌然后这边是一大坨肉，你知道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对，很怪啊。所以这个你再修一下，对，就是让它的那个脚是可以动的，可是鞋不要变形掉。你懂老师的意思哈？鞋不要变形掉就好。好，来加这个强度一样大小哦，那个可能大小要大一点点。好，那裙子这边裙尾你也可以让它固定住了，我没有了。好，来拉，让小腿细一点。记得人体工学哈，拜托不要太夸张哈。然后甚至于这个洞可不可以左右再搬一下？可以哦，你把大小缩小。
可是这样就会太小哈，可能注意一下，不然就是先锁一边动它，再锁一边再动它，知道我的意思吗？对，两边去修它哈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每个人都是可以美女啊，各位知道老师的意思哈。所以人物是这样修出来的哦。这个在什么行业很常用？对，婚纱照。你们学会后去婚纱照可以打工，因为婚纱照都要修美肌，然后都要去斑去皱纹。你会发现有些婚纱照修得很烂的，看起来都很假。对，那你们去就可以打工，对，晚上没事的时候去婚纱照帮忙一下。来，试试看婚纱啦，或是你自己拍的啦。现在很多工作室有没有自己拍，都会用到这个工具的。好，来试一下编辑里头的塑身哦。那请尊重一下模特儿，好吧？不要把人家修得太恐怖哈、以美为主哦，不是修丑哦。好，加油。